这是1937年，20万人现场目睹美国鸟人摔死全过程的真实影像。镜头中正在展示自制帆布翼装的鸟人，就是美国20世纪30年代最著名的空中飞人克莱姆索恩。当时许多粉丝称呼他蝙蝠艺人。出生于美国密歇根州的索恩，作为翼装飞行运动先驱者，在1934年利用金属杆和帆布自制了一套跳伞时使用的翼装，双臂展开后就像一对蝙蝠的翅膀，另外双腿之间预留了一块宽松的布，展开后就像鸟的尾巴。此后，索恩经常穿着这套翼装乘坐飞机从高空往下跳，利用翼装进行滑翔表演，由此也开启了他辉煌的鸟人职业生涯。纽约先驱报跳伞论坛曾这样描述索恩：像鸟一样迅速翱翔和扭动，有时会滑翔个4-5英里，在离地面仅1000英尺或更低的高度才打开降落伞。镜头中可以看到，为了让飞行更有观赏性，索恩通常会带着一袋打开的面粉，在飞行时将面粉散落，制造一个长长的尾巴，让粉丝从远处就能看到它。俗话说得好，常在河边走，哪有不湿鞋。1936年夏天，索恩在英国伦敦盖特威克机场的开幕式上表演时就险些丧命。当时他的翅膀与主降落伞缠在一起，硬着陆后撞进一辆出租车里，导致肩膀脱臼。更致命的意外接踵而至。1937年法国巴黎航展上，在20万人围观中，索恩的2个降落伞都无法打开，他就像石头一样掉了下来，摔死在法国文森斯机场。此时克莱姆索恩年仅26岁。